天天笨。不会啊，小粉今年的两年老师如果指导下嘛，对，好，谢谢老师。我们本身就是今年很喜欢的。哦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，对，很好算。对啊，是我没有亲友团，因为我其实在台湾没有认识什么亲友。小时候外国人吗？我不是台湾人，对，其实我是马来西亚人。马来西亚人，对吧？怎么来台湾？因为要来念书，对。对对对。谢谢。来台湾几年？我来台湾三年了。三年。对。没有人要让我嫁。台湾很棒啊。对，他怎么样？很好啊，高大威猛。Thank you.